是来感谢您增肩胛脊的增厚群。那肩胛脊，大家都听过，时间可能比较少听过这个肩胛脊增厚群。但是这一个现在的生活形态，这个症状也越来越多哈。那今天会有中医师中医部来帮我们介绍使用针灸来改善肩胛脊增厚群。那请中医师开始。我部那个各位大哥大姐，各位院内同仁大家好，那个我是那个中医部翁瑞的医师，然后今天我会跟大家分享一个肩胛脊增厚群的一个案例啊，就是在这个时间当辛苦大家，而且现在天气外面天气都还不太稳定，所以感谢大家今天能够前来跟我分享这个案例。这是我的学经历，我们就直接进到这个案例里面来好了。就是一位50岁的黄先生，他主要是从事那个木工的行业，主要也跟装潢有关。然后他就是说，在这2-3年来，就是说因为房地产的一些行业都很繁荣嘛，所以他的接的工作案件就更加很多。然后所以他就大概从2012年年中开始，他就会觉得说他的惯用手，就是他的右手的三臂，就会开始容易酸痛，而且他只要劳动太久就会觉得说手臂要上举就会觉得卡卡，虽然可以举，但是就是很容易酸痛。这3个月了，他就觉得说他那个手臂那个卡顿感就是越来越明显，而且就是说本来可能工作5-6小时才会开始，他可能工作一开始可能2-3小时，他就会觉得活动有点不太顺利，所以他就会觉得说他的工作就是有点受到影响，所以他就是觉得说那他就来我们就是来中医门诊看一下到底什么问题。然后在个人诊的部分，这大哥他是没有食物跟药物过敏，那没有在抽烟，但是有在喝酒，他没有吃槟榔，然后也没有服用什么特别在服用其他什么药物的，那也没有什么，这大哥他过去这2年健康也没有什么特别的状况。但是来到诊间以后，就是我有主要就是来为他做那个望诊跟触诊，就是说，就是一眼就可以看到说，这位大哥他双侧肩膀都有圆肩，圆肩就是等一下给大家看，就是说，就是肩膀就是有一些往前倾，然后在就是我要把他的肩膀做一些活动的时候，都会感觉到一些不太正常的阻力，然后到诊间就是说到针灸室直接进细部触诊的时候，就会觉得，发现患者说患者的三角肌啊、胸大肌、脊上肌跟斜方肌都会酸痛感，而且要做对应的伸展之后都会有一些阻力的感觉。然后这个我们就来看一下，就是圆肩跟正常肩，就是说我右手边那个是正常，然后我觉得后面这个它就圆肩，圆肩你可以明显看到它的肩膀是往前凸的，然后我们再从近照来看，就会看这个就是典型的 round shoulder， 就是圆肩，就是说它很明显就是有就是会有往前倾的状况，然后在圆肩它并不是一个局部的现象，就是圆肩的人你也会发觉说他的肩膀都会。就是他会有驼背的状况，而且他肩膀会往前倾，然后他臀部你会看到他就是会比较，就是说会有些偏移的状况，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后面的圆肩状况的时候，他明显就是说他的脊椎都有一些不太，就是他脊椎的弧度是有点消失的，对。所以圆肩这个状况，它只是显示说你的整个身体的，就是说侧线其实都
协调都有一些状况的。然后再来就是说，我们就是有做一些连续的检查，就是第一个就是抓痒，但是抓痒就是说，我们就是手要往，就是要去抓痒，我们就会这样抓，或这样抓嘛，对，就是往前或往后让你抓痒。这个测试的主要目的是说，我们试一下肩膀活动度，看能够上举跟往后等到你说。怎么样？就是有没有能够正常？那这位就是说，这位患者就是说，他可以摸到肩胛上缘，所以代表说他主要就是说他的三，就是他手部的三头肌的部分，他的问是没有问题的。但是他后展的话，那就代表说他后展出现问题，就代表说他前面要收缩，就是他的三角肌跟他的斜方肌这边其实是有一些不正常的。然后在做那个我们的疼痛弧测试，疼痛弧测试它也是一个测试说我们肩膀活动度的一个测试，它主要就是说让我们手上跟身体平行平举，然后去看说这样活动有没有阻力。那典型的疼痛弧测试阳性的症状就是说它在60度到120度中间它会出现疼痛，那但是过了这个区间以后其实不太会有明显的阻滞感，而且就算会疼痛它还是能够完成这个动作的。对，那这个就疼痛测试就代表说它的棘上肌，就是肩膀上的肌肉其实有一些状况。那空罐测试的话就是它就非常就是明确的是在测试脊上肌的功能。空罐测试就是说，我们把手平举往前，大概30到45度，然后到一个倒空罐的姿势。这个姿势的话，会让所有的出力都集中在我们脊上肌部分。如果脊上肌的肌肉或肌腱部有问题的话，那空罐测试就会明显阳性。对，啊，然后这位大哥他的空罐测试很阳性，很明显，所以代表说他脊上肌其实是有明显的状况。对，这、就是我的抓痒测试，然后这种FRARTEC 就是疼痛弧测试，对，就可以看到说他疼痛弧测试主要就是因为在特定角度的时候，我们的脊上肌在通过这个肩峰那个间隙的时候会跟那间隙摩擦到造成的，但只要过了就是60到120度中间的话，就是身体的结构自然就比较不会摩擦到，所以就疼痛就会解除。那就空罐测试的话，它就很就是在做脊上肌的一个测试，它主要就是当手要去对抗的时候，会出现明显的疼痛感。在治疗的部分的话，就是说主要就是取肩中与盂门跟距骨去治疗，然后因为肩膀的局部的失衡，它其实也会造成，比方说肘关节啊，或者说肘关节的一些不正常旋转，然后因为它也会让肩胛骨有一些不正常旋转，所以其实就是说如果有那个肩胛脊症候群的话，会影响到肩胛骨的旋转的话，其实很多人也会有出现腰痛的状况，那主要就是因为肩胛骨的一些就是旋转不正常旋转去造成我们身体站立时候那个支撑力量的一些偏移造成的。那这个治疗的话，建议的话在急性期就是一周就是3次，所以这位患者他就是配合就是我们一周这样2、4、6进行治疗。我这个是肩盂穴，肩盂穴的话主要就在我们肩膀的前侧，肩峰前侧这边，这边就是我们
回头去看，主要就是说，我们回头去看，就是圆肩，大概就是圆肩的那个，因为在肩峰前侧嘛，所以大概主要大概就在这里，大概就在这里，在那个前方这里，因为它就是说肩胛脊中穴的话，有圆肩情形的话，那边是局部都是会有筋结。再来的话是肩中隐，那肩中隐的话主要是会，就是说在我们肩膀就是会棘突，然后弹开两寸的部分，对，然后是肩中隐跟肩外隐，它其实是蛮接近的穴位，而且它们的功能都还蛮类似的，不过这个患者就是触诊后主要是肩中隐的问题，所以就是去处理。在云南的部分的话，它就是说在肩膀更前下方一点，它主要会就是处理到胸大胸小肌的部分啊，对，它会或者它有一些三角肌前肢的部分，它主要也是那个圆，主要也是要把那个圆肩的结构解开。距骨的部分的话，就是会它就是说棘上肌就是。中端就是要变成肌腱部，就是附着到骨性结构上的那个地方，它主要就在我们锁骨跟肩峰这个凹窝这个界限处。它主这个距骨的话，主要就是处理，就是临床上主要处理有关一些，就是说一些棘上肌部分的紧绷的状况。对，那后续的治疗的话。就我们治疗持续了一个多月以后，他肩膀就活动大概就是可以正常，但是因为他这位患者他还是持续要工作，所以他还是会有一还是容易有肩膀酸痛的问题，所以就是说我们仍然就是说大概2到3周这位患者到目前为止都还是会回诊来评估治疗，就是。避免这个他的那个肩胛脊症候肩胛脊症候再出现。那就是我们讲多久，就稍微来介绍一下，就是说肩胛脊的话，主要就是说，就是他的棘上肌的一些，如果他有不正常的状况的话，他就会造他就是。他的肌腱关节囊有摩擦，造成他肩膀局部的肿胀发炎，让他的活动疼痛都有受限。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其实来诊间的话，大部分民众都不会想到肩胛脊的状况，大家都会比较想是不是五十肩，因为五十肩这个名字感觉看起来就是比较好记嘛，对，所以大家其实都担心五十肩，但是。五十肩跟肩胛脊它还是有明显的区别，那个肩胛脊的症候群它比较重点着重在于肌肉组织的部分，那五十肩的话它主要是在就是肩关节囊比较接近肌腱韧带那个组织的病变，就是所以说肩胛脊症候群的患者他还是能够虽然会疼痛，但是手臂还是能够正常的运作，但是呢五十肩的话，因为它会造成局部关节囊里面组织的一些粘连跟发炎，所以说它患者除了肩膀疼痛以外，你会发觉说他的动作是明显受限，就是说像我们在做疼痛无测试的时候，肩胛脊的患者算疼痛，但是他的肩膀活动中还是正常，但是如果是五十肩的话，他到90度就是你会感觉到那明显是被拉住绑住的，而且你无法再更进行一步。典型五十肩是你过90度就真的几乎没有办法再往，就算无论主动跟动都会明显的受限。所以这是两者的区别啦。就是这两者比较的话，就是说。
肩胛肌增厚群它主要处理，因为我们肌肉组织的修复会比韧带或关节囊组织的修复更好，就是更容易一些，所以肩胛肌增厚群相对可逆性比较高。但是五十肩的话，它的相对它的可逆性是比较低的，对。好，再来就是会就是介绍一下，就是有关这个肩胛肌增厚群，就是其他的就学生，就是说我们治疗的话，主要会去就是取一些阿是穴，就是说我们肩关节附近一些压痛点。那比方说一些肩膀周边的穴位，什么肩髎、天髎、丙峰、肩髎、股会这些，也都是肩关节周围穴位，也是非常常用。那使用的时机的话，主要还是要依靠触诊看相应的穴位有没有，就是按压有没有局部疼痛啊，或者说按压的时候的一个就是阻力感去决定的。那在用药部分的话，急性期的话，就是我们会用一些活血化瘀药，主要就是一些像一些复原活血汤啊、舒筋活血汤啊、救急方针这些，它就是说就是处理局部器质血瘀的状况。那在当就是局部的那些组织的黏黏已经解开后，进入慢性期后，我就会用一些通经活络滋筋养骨的一些做法。那这些方剂主要都是因为刺猬汤我们很常见嘛，就是它就是养血的药物，所以慢性期的话都是的一些药物都是会以刺猬汤为基底去做加减的，比方说八珍汤、人参养荣汤这些，然后再按照依照状况再加一些桃仁、红花、川芎、桂枝、威灵仙、鸡血藤，这些也是有一些活血的作用的药物。所以这两方面就是说，在急性期主要在活血，那到了慢性期以后，活血的一些主要作为辅助，主要就是说要就是滋养为主了。对。再来就是说，我们就是如果有肩胛肌增厚群的话，就是可以做一些附件的治疗。那我们就是这些其实在网络上有其实都可以看到一些胸小肌的伸展活动，它主要就是扶墙，然后让身体往前将去活动去伸展这个胸小肌。这个的话，它也是避免它原这个可以避免原肩的一些造成。再来就是说，我们的前锯肌也是造成我们驼背的一些也会。它有过一点容易让驼背，所以我们就是去做类似伏地挺身的活动。但是因为如果就是有伤的话，其实没就是做实际上做伏地挺身会有太大的困难，所以就是说我们就是参照高度的话去做一些类似的伸展活动。那再来就是说，我们就平常就可以就是活动一些肩胛，就是做肩胛骨各方向的运动。那主要但无论是什么伸展，现在讲的重点就是说伸展的要点就是说要慢。为什么呢？因为我的肌缩，就是我的肌肉在感觉到张力的时候，它的第一反应其实是收缩，所以说我们在做伸展一开始会觉得受到就是说，觉得说有阻滞，所以肌肉会有抵抗力的原因，就是我们肌肉一开始在感受到张力的时候，它会是收缩的，这就是一种牵张反射。对，那就是我们肌肉有一种就是高尔基腱肌的话，就是说如果我们的肌缩，就是我们肌肉过度收缩的话，它会。避免说肌肉组织过度收缩导致伤害组织，所以它会放出讯号，让我们的肌肉收缩暂时停止。那我们我拉筋过程中，让肌肉主要真的去伸展去舒展的话，就是高尔基腱肌它释放出讯号以后，才会真正开始。那
就是说我们从千张反射到高尔基线器的一些作用的话，要达到的时间大概就是15秒，所以我们看热身活动会说要做2个8拍，就是就是主要就是说你的伸展活动要超过15秒，那你的肌肉组织才会开始真正的舒张。对，那舒张以后，那些我们身体就是那些张力才会真正转移到一些肌肉以外的软组织上，那我们才能够就是俗称的一些肌腱啊，或者俗称的筋，这样子的话，那些肌，这样我的这些筋节才会真正拉开。所以有效的活动大概都要持续15秒以后才会开始的。那主要结论的话，再我们到结论，就是主要是说，如果有肩胛肌症候群的话，我们就是要及时治疗，就避免症状恶化。再来就是说，我们也要配合一些复健活动，去加快恢复并增强我们身体的稳定度。然后就平时的话，就算没有症状，也可以多做伸展。也要注意一些不良姿势、身体的过度使用。那必要的时候，我们也会用一些药物来进行治疗。对，那以上就是我今天的报告，谢谢大家。我们记者朋友也不清楚。